去世之前我们都在做环保了吗？你没有理由去了的那一刻不做嘛。接上集我们为大家科普了绿色殡葬和环保棺材的用途，那大家猜一猜绿色殡葬是什么吧。用草做的棺材比较容易被环境吸收掉吗？埋在土下它会化，用纸箱来装，用木料做的咯。你能接受和选择环保棺材吗？可以接受。 OK 啊，回馈大自然。 I mean the environment is damaging enough already. We have to start treating it. 那个是我最后一件能为地球所做的事情了。去世之前我们都在做环保了吗？你没有理由去了的那一刻不做嘛。你觉得环保棺材的价位介于需要很多很多的钱的话，那就可能会另外考虑。 5-10K would be ideal. 10,000。 环保棺材的价位介于1000至10,000令吉，取决于棺材的材质、设计、制造地，若是从国外进口的价格会比较高。你对环保棺材有什么顾虑吗？ Already here in Malaysia? 是的，马来西亚已经有环保棺材的制造商哦。你觉得环保棺材靠不靠谱呢？在评论区留下你对环保棺材的看法吧。